主播，有没有一款结合了制作物品跟 MOBA 以及大逃杀的游戏可以推荐啊？当然有，那就是我们的宇宙神游永恒轮回 Eternal Return 啦！在这边先恭喜我们永恒轮回 1.0 正式版在7月20号正式推出啦！相信有不少人不知道我们的宇宙神游到底在做些什么，对吧？实际上大概就是敲桩、打怪、抢东东、敲更好的桩、打更好的架、敲更多更好的桩、打更多更顶的架，快乐吃鸡。说起来简单，但你说的对，这就是永恒轮回，一款免费的2次元大逃杀游戏，有战术技能，有路径，还有潜能，有造型，还有一堆立绘跟 3D 建模，只要解活动就有，买通行证时还送一堆高级造型，还有免费 NP， 然后正式版还出了超香装置，姐妹一起操作还能同时放大招，然后强制位移控场就好啦，不开玩笑了。只像前面所说的，永恒轮回是一款2次元大逃杀游戏，你可以理解成英雄联盟，但是是大逃杀。游戏地图主要是环绕在一个岛，叫做卢米亚岛的一座岛。对，把你的角色狠狠地丢到岛上其中一个区域，然后咚咚咚的在岛上到处跑，到处收集东西，把东西敲起来，变成一套基本的装备。随着游戏时间的进行，会有物资蹦出来，像是树枝会从树里面长出来。陨石会从天上掉下来，还有长得非常赛博朋克的机器人会从地底里面冒出来，或者是身高8尺的博士会从岛中间走出来逛街。当然也会有一些酷酷的空投箱从空中掉下来就是了。岛上的区域也会随着时间一区一区的狠狠的封锁，也就是大逃杀游戏常见的缩圈。这时候有帅气美丽的观众就会问了，我带着那个区域周遭都变毒圈怎么办？接下来就要介绍我们的游戏特色之一，传送。在岛上到处跑，想着就很累，所以地图上也不乏有长得像这样的传送电话亭，点击之后就可以传到岛上基本任何地方。当然你也可以选择以队友当下的位置作为传送点做选择。以上基本上就是永恒轮回在干嘛的技术总结。至于隔壁的孤母协议模式的话，以后有机会再说吧。这部影片怎么还没结束吗？就像我说的，这游戏说起来简单，但对于第一次接触的玩家，其实有不少阻碍导致他们的游戏体验不佳。而我今天这部影片，除了大致上介绍我们宇宙神游永恒轮回在做什么以外，就是来帮大家更好上手这一款说实在其实蛮有趣的一款游戏。首先在下载好游戏做完新手教学之后，别急着马上配一场游戏，因为这游戏你所打算游玩的套路是需要在游戏开始之前就先决定好的。就好比如说你今天想要当一个主打攻击力以及攻击速度的远程射手，那么你就必须在游戏开始之前为一个射手角色做一套符合你需求的装备和路径。当然我们今天不可能说打开这款游戏就知道有哪些装备路线应该怎么走最好，对吧？那么接下来就是要进行我们的拷贝忍者卡卡西的环节了。学习使我成长，所以我们这边必须要狠狠的学别人的路径。要怎么学呢？总的来说有3种方法。第一种最简单，在游戏里点击战略，选一支你想玩的角色，点选底下的搜索路径，之后选择武器类型，之后左边一整排的路线找一个你看得顺眼的，点击左键，之后再点击导入路径，这样就完成了。第二种稍微进阶一点，但高几率可以排除掉一些比较地雷的路线，就是在一些战机网站如 DAKGG、OPGG、IRGG 去找一些跟金玩家来抄一份。这边我们举我们比较常用的 DAK 来说，如果你当点进页面是韩文的话，可以点右上角的地球，然后切换成英文，然后滑鼠碰到 Leaderboards 上，点选 Masters， 从底下选择一支你想玩的那只角色，然后底下一整排的玩家就是该角色的专精玩家。
可以依照右边使用角色的比例来选择一些纯度更高的专精玩家，进入他的页面查看他近期对战记录，用路径 ID 抄下来。在游戏里搜索路径，依照画面的指示输入路径 ID 就有了。但高几率你会发现，其实不少玩家使用的套路都是非公开的，这导致了你没有办法直接汇入 ID 获得。那接下来就是第三种最复杂的方式，就是使出我们的写轮眼。一样，在刚刚找到的高端玩家的页面，随便点一场对战记录，把它的详细资料点开，找到该场的 Game ID， 并且复制下来，然后到游戏中的情报。对战记录，右上角重播，点开输入 Game ID 就可以直接查看它的重播。依照它走的路线以及已经成装的成装选择，回到我们制作路径的页面，将每件装备按照着做选择之后，点选右边的箭头，在地图上照着刚刚重播的路径顺序一个一个点好之后，就完成了我们装备的复制部分。剩下来像是潜能的选择一样，就可以在我们战机网站 DAK 上所看到的单局对战详细资讯里面点选 Augments 就可以看到。至于战术技能的选择就摆在头像的旁边。技能加点的方法在 Build Stats 中。最后推荐大家在选择路径时，最好选择有将后期物品写进路径当中，也会比较方便你在游戏里挑属于后期装备的精装。到这边我们基本上就做好了开始游戏前的准备，如果担心不熟的话，也可以进训练模式中多跑几次看看，这样子应该会比较稳一点。进到游戏之后，我们基本上就是照着刚刚弄来的路径，一步一步的收集材料，制作装备。这边我们简单介绍一下收装需要注意的东西。首先我们要先明白武箱大致上的概念，详细每个区域的武箱，如果有需要在底下跟我说一声，之后再出一部影片。武箱基本上可以理解成材料保底的池子，在这个区域内5个箱子内会有必定出现一定数量的材料，所以我们在搜索时尽可能的以5个箱子作为一个箱子组去搜集，会最大程度降低我们的运气成分。如果你的路径有跨区域的移动，那代表会用到我们前面所提到过的传送电话亭，所以我们通常会规划一边搜装的时候，一边往最近的电话亭靠近。至于画面右侧显示的搜索材料，则是你在这个区域能搜索到你所需要的材料。有黄色底线的，这代表说这个物资只有在你的路线的这一区才拿得到，可以称作是必拿。而底下的收集、狩猎，则是地图上会固定出现的石头、树枝、水以及野怪身上必出的皮革。收完装之后，就算是正式开始游戏了。基本上游戏大多数的时间都环绕在资源的获取。新手的话，推荐开启新的引导员那家，它会在物资生成的时候，在右上角提醒你，这个物资要出咯，它会出现在哪个区域，这样子。如果没有打算前往抢夺资源的话，其实就是不断的在地图上制作食物以及饮品，或者是找一些野生怪物打死野怪，或者是对其他玩家造成伤害，都会练到我们的熟练度。熟练度越高，代表伤害越高，有点像是练功打怪的游戏那一种。另外，打怪除了练熟练度、增加伤害以外，也会获得荣誉值，也就是钱。有钱的话，就可以在岛上一个叫 Kiosk， 应该是这样念 Kiosk 的商店购买稀有物品，或者是复活队友。所以有时候在中后期没有免费复活的时候，你就需要在我要购买一个稀有资源呢，还是我要把我队友埋起来复活起来之间做犹豫。哎呀，真是太现实啦，永恒轮回。讲了这么多，最后也非常简单，跟每一款大逃杀一样，
活下去，成为最后一组，这样就可以获得胜利啦。大致上，永恒轮回就是一款这样的游戏。这部影片也只是粗略的介绍，以及做了一些让想入坑或者是刚入坑的玩家更快上手的一点点教学。如果大家需要或者是喜欢的话，这游戏其实有非常多东西可以讲的。角色单独的教学套路也是看大家的需求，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永恒轮回。风旭我在开直播的时候，你可以直接来问我问题也没关系。更多宇宙神游，我们下次再见，拜拜。